部按摩做得好，他的升压的快，不回弹做得好的话，那脑部受损的情况就会减少许多。好，那刚刚我们护理长有给我建议说，因为大家都上过 BLS 了，要不然请一位同事直接上来做做看。但是我想这样大家都很紧张，而且还要想用早餐，我先来复习一下，大家先听一下，那等一下我们再请同事上来练习一下，好吗？那我们最靠谱的 CPR 就是要压得深，压得快，压得深，要回复不中断。那这边的话，我们首先就是先辨识病人，然后确认现场是否安全，再来就是进入叫 CAB 的流程。叫病人就是我们会拍打病人的肩膀，说先生或小姐，好，确认他是不是清醒的。再来就是叫119，就是扣旁边说，我这边需要支援。然后通常这个时候我会希望你直接指定一个人，因为你说我这边需要有人帮忙，大家就跳开了。你可能要说，那个穿红色衣服的或那位穿绿色衣服的，请帮我扣119。好，这样比较直接，比较能够确定有人后续有人会来帮你。再来就是开始心外按摩。那心外按摩我们大家来示范，我们先来，纸上先踩一下。就是我们会在双手交叠在两乳连线的中间，胸部上面来按压。那按压的话，我们也会念口诀，我们会1下、2下、3下、4下、5下、6下、7下，这样2个拍的音节来按。然后到10下的时候跳11下就开始11、12、13，好，就2个音节就不要下了。好，那原则上每分钟至少要压100次，然后下压的深度大约5公分。那再来就是要确认它的 airway 是畅通的，所以我们会压额抬下巴，好，就是压额头抬下巴，好，让安妮的呼吸道是畅通的这个姿势。那再来就是吹2口气，吹2口气这个的话，在医院很方便，我们有 NG， 好，扣上 NG， 好，还有 mask 就可以给安妮2口气。那如果你是在外面呢？你不想给他2口气，你就可以不要给，没关系。原则上新版的那个 BLS， 我们就是注重心外按摩，你给他足够的心外按摩，血液可以循环，这样就可以了。如果你真的不想给他2口气，没关系。但如果在医院的话，我们的那个急救设备都在附近，你的同事一定会马上推过来，那这时候可以给他2口气，我的 NV 不要拿起来，接上凹处给他2口气。再来就是重复5个周期，就是。压胸跟换气约30:2，然后约2分钟做那个5个 cycle 这样子。再来就是这5个 cycle 做完了，评估病患的状况，摸他的脉搏啊，看是不是有呼吸啊，身体是不是开始动了，还是他有咳嗽。如果这些状况都有，那就可以摆复苏的姿势。那如果没有的话，你继续做，或者双人 CPR，由你的同事来协助你换手做这样子。再来注意现场环境是不是很安全，这个很重要。我们都很热血，看到病人倒下去马上冲过去救。也许病人倒下去的地方是在楼梯，或者是在悬崖边，这样就不 OK 了。或者是说，我们明明在医院，我们硬要在地板上给他 CPR， 这样 OK 吗？这样很不 OK。好，可以的话，我们在医院就是有床、担架，赶快让病人躺在床上，好，这样 CPR 比较 OK。好。也看起比较专业，而且我们也相对安全，我们施救的人不会受伤。那如果说是在野外的话，你当然不能在马路上或者是河边、悬崖边来做我们一定要确认施救者跟被救者都是在安全的环境下，这样才可以开始施救。再来就是我们在施予急救的时候，我们自己的防护措施要做好，在医院口罩、手套。还有护目镜，这些在急救车的下层都有，我等下会秀出来给大家看一下。那这些东西可以的话，时间允许的话都带上，因为我们不晓得躺下来的这位患者他身体有没有什么疾病，也许他有 TB， 我们在压胸的时候他咳了一下，喷出来了，不好意思，那就后续要很多追踪，所以可以保护自己的情况下，我们一定要做到。那来现场协助的医生，皮肤科的医师一来。我希望我们大家也是赶快把这些保护的措施交给他，让他才能够马上的加入急救的行列。再来就是我们施予急救的话，不要一看到倒下去马上冲过去就压了，
一定要确认他是不是clear的，也许他只是血糖低，温了平，嘿，不是真的发生什么事情了。所以我们过去一定要先确认病患，好，先生或小姐。那我们的安妮是女生，然后男生女生都可以救她。可是我们过去拍她的时候，不要随便乱拍，哎，小姐，这样都很不尊重。我们当然就是以拍肩膀为主，先生，小姐，你怎么了？好，确定他没有反应，好，再开始施予急救。再来有哪几个人一定要先救呢？就是药物中毒、溺水，还有创伤，还有小于8岁的小孩。好，如果没有协助人在旁边，你也要先施予急救2分钟后，再call119，好，或者再call help。好，一定要先施予急救，这四类的人一定要先施予急救。那建议医护人员配合心脏停止最可能的原因进行变动急救的行动。那这个可能在医院的话，我们就要由相关来做协助的医护人员或别科的医护人员来做相对的那个评估了。那取得最近的 AED 是那个自动的那个电击器，现在电击器都是中文的，斗上去以后呢，它可以告诉你病人现在心跳的那个情况是如何，该不该施予电击这样子。再来就是一直在强调的心外的按摩。我们在确认病人的脉搏的时候，不要一直摸，有没有？好像有，好像没有。当你觉得好像没有，就可以压了。再来就是要压得深，压得快，要回复不中断，然后一直在强调就是每分钟速率一定要达到100，那下压的深度一定要有5公分。我们等一会再请上过课的同事们上来示范看看。那压额抬颚法就是我们刚刚说要畅通 airway， 这样子，让病人的呼吸道是畅通的。因为病人倒下来，有时候最常堵住自己的东西就是舌头，好，所以我们压额抬下巴的话，可以让他的舌头后倒情况改善 ，airway 就会通畅了。那你这时候吹2口气才有意义，不然你让他平平的。一直给他压2口气，气就一直从鼻子或嘴巴这边溢出来，这样是没有效果的。所以我们一定要压额抬颚，让他的 airway 是通畅的。这时候再来吹2口气才有意义。那维持呼吸道畅通，除了压额抬颚的话，再来就是我们扣 NPU 也是很重要的。NPU 呢就在那个急救车的最下层，好，拿起来就长这样，这是大人的，当然也有小朋友的 size。再来呢，我们有mask 罩上去了。我现在要怎么罩呢？拿来随便罩，这样应该就对了吧？对吗？各位觉得不 OK 哦？气都从旁边散掉了，好，很容易。mask 尖的地方对准鼻尖，好，这样子罩上去，然后手比个 C， 扣住扣紧，好，你可以调整成这个姿势。再来压，好，那确定给2口气，好，不好意思，那我们让安妮换个方向好了。安妮站起来，来 ，mask 的尖对准安妮的鼻尖，扣上去 ，C 型扣住，学姐来示范，然后压。好，如果你是双人急救，对侧压，然后给2口气，确定1秒1口确定他的胸廓有起伏。如果说你压的时候气就漏出来了，还是根本你扣很紧也压不进去，那表示呼吸道有阻塞。这个时候就要重新再做一次压额抬下巴，看他是不是能够通畅他的呼吸道。或者如果你有戴手套，病人也看起来不会咬你。进去挖挖看，好，把他口中的异物捞出来，这样子再试着给2口气。好，下一张。再来就是2个人的时候，我们通常会站对侧，那2个人最重要的就是默契了。这个时候就是要数数，1下、2下、3下、4下，要确实做到。那在你的对手那一边的人，如果需要换手的话，就是2分钟1个 cycle 换手，然后换手的时间不要超过5秒，不要换手的时候非常慌乱说，换点，然后2个人在那边独来独去，这样不 OK 哈。就是2分钟1个 cycle， 然后换手的时间不要超过5秒钟。
再来就是 CPR 结束之后，如果病人有复苏的情况了，我们说要摆一个复苏的姿势。那如果说是在路边的话，我们就是用他自己的手垫着他的脸，让他侧睡过来。好，用他自己的手垫着他的脸，然后膝盖为弯曲，好，顶住他自己的身体，这样他才会往前倾。好，这个姿势呢，可以帮助他，如果口鼻有异物的话，可以自然的流出来，好，不会因为口鼻的异物又回堵，造成他又不舒服，哈。所以我们一定要让病人摆出这个复苏的姿势，这样比较安全。那如果病人开始有恢复自己的呼吸自然的循环了，这时候心跳也都开始了，电击器也都到了，就可以考虑我们的 CPCR 要中断了，这是好的结果。那如果说，我们已经 CPCR 超过30分钟了，然后病人也没有恢复的情况，然后大家也都精疲力竭了，或者是说医生宣布病人 expire 了，这时候就可以考虑 CPCR 要来终止了。好，那刚刚讲了那么多哈，做了一个表。好，我们的标准操作流程就是叫 CAB， 叫先生没有反应。我这边需要帮忙穿黑色衣服的那个学弟，请帮我叫119，然后开始给予摸没有脉搏，开始给予心外按摩。好，然后给予2口气。然后等电击器推到生理监视器跟电击器推到的时候，评估他的心率，看看是不是适合电击。然后如果超过2分钟，可以另外一位同事来轮流压胸的动作。好，我们再来复习一次最高品质的 CPR， 好，就是至少每分钟压胸要超过100次，那压胸的深度至少要5公分。每次压胸完要确保胸部有回弹，尽量避免中断压胸的实施，然后尽量避免过度的通气。好，这时候这里有个地方叫做每次压胸后确保完全的回弹，这句话大家了解吗？好，我们在压胸的时候啊，求快嘛，好，那我就这样 OK 吗？不 OK， 我们要下去回弹下去，有回弹才开始做下一下哦，好。让他把这个了。好，那我们这个时候先请一个同事出来练习一下好吗？有谁想要自告奋勇？第一个上来的空比较不会被骂。刚上完的新进人员，上一批上完的有谁？可不可以举手一下？龙胜。学姐说龙胜，那我们请龙胜同学上来一下，谢谢。给我还上。取消。好，来，那谁？没关系。要端好了，谢谢你。对，看到腰端不是好理解了，准备好。好，那我们就从叫 CAB 开始。没有反应。请这位穿黑色衣服的学弟帮我叫119，顺便帮我带电击器过来。然后，观察呼吸道。他观察脉搏，没有，好。然后开始准备 CPR。双乳的连线中间这里，好。如果你去考试，就最黑的那个点。双手交叠，不要这样扣住哦，要打开，好，用掌根的地方压哦。1下、2下、3下、4下、5下、6下、7下、8下、9下、10下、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好停。这时候要给2口气 ，MQ 已经来了。好，那有点可以去好，腰端压的好不好？好像没有起伏哈，不是啦，这个好像本来就不能起伏的。所以像这样子没错。确认个什么动作？请学姐讲评。
还没啊，他还没做完，你要继续做pose 啊，不要分长很。好，这很耗体力的。如果你觉得自己不行，就是真的实施急救的时候，就是请同事帮忙。好，要不然可以，你刚刚少了一个步骤，少了一个步骤，已经。对对，没有畅通 airway 哦，哈，然后这样子起来以后，这个扣住，你通常看我们医护人员很残酷的，就这样，比较好起来啊，对，当然这是要颈椎没问题的 case， 好，我们通常就是C型扣住，把病人下巴抬起来，这样压2口气，然后确定胸部有没有起，这样子。那再来就是压的速度可能要再快一点，因为我们每分钟要100下哦，所以你1秒可能要1.5下以上哦，好，谢谢药端，护理长坚持在一个，因为明天要演练了，那有哪位同事知道？明天有替是谁？谢谢。明天山西鲁地。今天山西鲁地。哦，有人举手了，好，祝你！只有你举手。对啊，就是想说，没有啊。谢谢扁扁太勇敢了，每个人都会举手，谢谢扁扁太勇敢了，来初恋。想过其他的人也会举手，对不对？谁啊？都没有举手的感觉。好，来一样。那可以怎么？我们来找茬，让他自己完成。熊妹。那个外套，好，外套到底扣。用呼吸轻松。是确认心跳吗？脉搏。没有脉搏，没有脉搏。来了，跟你换手。好，那刚刚扁扁这样做有没有什么地方大家觉得有需要再加强一点点的？其实我觉得扁扁刚刚数数的那个频率就对了，下压深度也够哦，哈。然后压额抬下巴的话，可能还需要再加强一点点。那个 C 型扣环是这样子，哈，就找到 mask 的尖尖鼻尖扣上去，这样压扣紧，好。压额抬下巴，好，施予2口气，这样，好。现在是10分，剩11分钟。好，那我们来继续讲好了。然后接下来就要讲到说，如果我们是在医院，我们单位内要实施 CPCR 的时候该怎么做？灯没关啦，难怪我看不到它绿绿的地方。好，我们正常早上来每间检查室外面都要有一个这种那个紧急的那个警报器。你来的时候要看它绿灯是亮的，红灯是暗的，这样才对。那当你的检查室发生需要 CPCR 的时候，你就红灯给它按下去。那按下去之后，我们荧幕上会秀出是 R1、R2。好，它会告诉你是哪个检查室需要支援。当你看到就近，你就要过去帮忙。哈，这个时候帮忙推呼吸器啊，帮忙推生理监视器啊，或者是电击器就需要你了。那下一张，这一张有什么状况？没有绿灯哦。如果你早上来上班的时候发现它绿灯是暗暗的，这个时候要压 reset 的绿色的键，好，让它绿灯亮起来，这样才可以。上次小齐学也提供我一件事情，他说如果有停电演练后啊，
其实灯好像都会熄掉。隔天早上来上班的时候都要检查，就是再把它压下去，让绿灯是亮的，这样你的检查室发生事情才有人来救你哦。那再来就是，如果我们检查室发生 CPCR 了，应该要怎么打电话呢？这个大家其实都知道了。请以琪同学告诉我们。刚才是什么？以琪同学，那个如果你的 MRI 发生 CPCR 了，你要怎么呼救？就用，你说我们科内的哦，就拨打院内科内小总机啊。嘿。然后就用打科内小总机，然后 MRI 标检查，然后在科内我就直接压那个0，压完以后然后就打666就好了。好，我想他都讲对了，我们再来那个重申一次，就是按下那个红色的灯以后，告诉全科内的人你这边 CPCR 了。再来就是电话拿起来按6666，这是那个总机给我们的专线因为你打3500或3568，它可能很多业务嘛，不晓得是什么，但是你打6666就有专人马上3500到68是 T7耶。哦，对记久说因为业务太多了，所以要打666。我在看你们各位有没有认真。好，那打666以后要讲什么呢？不要说我这边 CPCR，然后就把它挂掉不行哦，你要讲我这边是哪里我的哪一科的什么病人 CPR 了，请当科的人来协助这样子。就譬如说我这边是3楼 MRI 室内科患者 CPR 这样子，总机就可以帮我们广播。要讲中文，要讲中文哦，对不起，是中文。这边是西栋3楼核磁共振室内科病人119，这样子他们就会帮你扣那个当科的医师过来急救这样子。再来就是当下一定要记录时间，因为每个来协助的医生都问你几点开始的，怎么开始的，这很重要。所以当下你就要记录一下你扣119的时间，这很重要，关乎后面我要吸多久，或者是我接下来的处置，每3分钟要给药啊，或 CPCR 30分钟啊，这些都要你一开始的扣 CPR 的那个时间点。再来就是我们的急救设备，我们的急救设备科内有急救车，然后有生理监视器、电击器，还有中央的氧气跟抽气系统。来，这是我们科内最常用的生理监视器，然后它这边有操作的钮，这个是量血压的，这边有个STAR键，这边是量血氧的，那另外一个白色那个是心跳的。这边有比较清楚的键。这个是量血氧的，你这个东西逗在病人的手指头上就可以自动量出来了。血压的部分，这个压脉带绑在病人身上之后，按这个STAR键就可以出来了。再来是心跳的 EKG 的部分，这里有3个豆豆要把它扣在身上，那这个的话，不要求各位强记，原则上就是左黑右白下红。左边黑色，右边白色，下面这一颗是红色，没关系，我想我们应该有医护人员在可以用，你能帮我们推过来就非常厉害了。再来就是 EKG monitor 上，其实大家也都会看了，第一个是心跳，第2个是血压，再来是血氧，再来是呼吸。那再来是电击器这一台，其实每一个点的机型不太一样，这一台是3CCP 那边的机型，算是比较元老级的了吧。虽然是元老级，但是很好用。拿来以后，这个转盘把它切到 Monitor On 这里就可以了。那需不需要电极？后面要电转几焦耳，这个等后续医师来再做评估就可以了。就是电插着开机这样就好了。开到 On 的地方，然后它就会秀出来这样子。那这个它上面也是3个豆豆贴上去就好了，贴的顺位就是这样，白色、黑色、红色，都一样。它上面会写 RA， 就是右边上面，然后左边上面，然后跟下面这样子，它上面都有标明。大家
看一下就好了，这个不用强记。再来急救车推过来，这是急救车的外观。好，那急救车的背面有一个急救板。啊，因为我们很多检查室的检查台的床啊，都是软垫或者是有凹槽型的，所以这个急救板相对在我们科很重要。急救车一推过来，一定要协助病人翻身，把急救板先放在病人的身体下面，这样子你压胸才有意义，不然你压胸就会被软垫或凹槽给抵消了，这样你压胸很辛苦，可是血液都没有上来，身体循环，这样就没有意义了。所以急救板也很重要哈，一来就先放在病人身体下面。再来，这个是急救车的右边下面第4层，这里面有 ambulance， 右边下面第4层，这里面有 ambulance 跟 mask， 很重要的这个东西就在里面，然后因应 JCI 零件，所以他们都被塑胶袋带起来了，不过没关系，需要用的时候就能把它打开来用。再来就是我们的氧气流量表，在各检查室的墙壁上都有。通常我们都接好圣诞树了，然后下面也有一个 O2 双管。那你 ambulance 拿出来以后呢 ，O2 打开，然后另外一端把它接在 ambulance 的后面。好，接在这里，接在这里。那要开多少？急救的时候就是给它全开15，好不好？不要忘。好，然后这边呢还有秀出中型那个不同形式的大的那个 ambulance， 还有小的 ambulance， 这些都在我们急救车的右边下面第4层。再来，这是中央抽吸表，通常它就在 O2 的旁边，那从这里打开，从这里打开。那因为我们这些抽吸的装置都装在墙壁上面有时候怕它一直把 pin 这个带子会一直被吸扁扁的，所以我们都稍微把它弄松一点，这里把它弄松。所以如果你真的需要使用的时候，这里先把它往墙壁内压，然后这里打开，那自然这边我们拉下来就可以接上那个什么suction tube，就可以来抽吸了。好，这个是急救车的最底层白色那个部分，这里面有一些点滴，不用管它。但是这里面很重要，有手套，还有防护的用具。如果说你急救车推来了，大家还在兵荒马乱，东西拿出来就发给大家，手套拿出来发给大家，后续赶来急救的医生东西拿给他，让他保护自己。这里面有 mask， 还有这个这种是护目镜，那这个呢是面罩，就是可以整个戴在头上的面罩，有点像那个电钻的那种工人造的那种面罩。这是我们的隔离衣，大家有时候会用到隔离的病人身上，这大家都比较熟。好，那刚刚那个面罩罩起来就长这样，差别是我们的没有下面蓝蓝的这一块，我们只有上面透明的这一块。好。再来这个区域呢，是那个 CPCR 责任归属的区域我简单的来说就好了。原则上，如果我们在西栋我们在3楼的话，我们负责的区域就是西栋这边门诊，泌尿科门诊啦、心脏科门诊啦，还有体外震波碎石室的那边，如果有喊119，我们要叫他去跑。那我们的后面支援的单位就是麻醉科，麻醉科。那再来的话呢，如果是在 H 栋的话，哪边喊119我们要去跑呢？就是我们自己 B1 这一层，外面有一些那个什么内视镜室啦，心脏的超音波室啦，或心导管室，如果他们喊119，我们还是要看一下。虽然他们有他们自己强大的那个 CPR 的小组，但是我们还是要看一下。或者是他说门诊区的走廊有人昏倒了，那一样都在我们 B1， 我们就要过去。那我们过去是以急救后续资源的单位就是急诊。所以其实他们在广播119的时候，我们到急诊可能也已经到了，大概是这样子。好，谢谢各位。那各位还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的呢？就是有不太清楚、不太了解的地方，或者刚刚觉得我讲的不太清楚的地方，需要再提出来的。我们同学要注意，就是接下来在医院的这段时